河北的老乡，自驾游的，看看人在不在。哎，你好。哎，您好。你河北的？不算吧。不算。河北的牌照啊？对，河北的牌照。你哪里人？北京的。哦，北京的牌照不好上，上的河北的。对对对，北京没号啊，摇不上号嘛。这儿几天了？2、3天吧。就你一个人出来的？对，一个人，一人一车。就是从北京跑到这里啊？对，从北京跑到过来的。出来多久了？出来90几天吧，93天左右吧。那时间也不短了。还行吧。反正就一路走，一边走一边玩嘛。乱跑呗。差不多吧。反正我应该现在走到这儿有个5000多公里了吧。就慢慢走，连玩带走，也没有别的。那这儿空间这么小，你做饭好做吗？我做饭简单，我用电，然后就是有个就是这个小电锅，然后再前面有一个那个电的那个高压锅，我就一般就是在那个电的那里边，做个煲仔饭之类的。它不费电啊？我有那个户外电源嘛。几度电的？1度电。那2天就没了呀。但是这边太阳好，就是在北方的话，我可能就得用那个气罐，就是小气罐。小气罐。我到了四川，从四川开始就反正没用过那个东西。全是用电？全是用电。主要是方便是吧？对，方便而且简单省事。因为我自己一个人，如果在外面摆的东西太大了，就是我感觉特别招眼，不太好。怎么简单怎么省事儿怎么来啊。然后那个不要铺的摊子太大了，要不然好像老是被人看。不好意思是吧？对对对，不好意思。我刚出来的时候都没有那个电源我后来在路上买的。买了一个。对。1度电太少了，是吧？但是够用了，够我自己一个人省。那你吃饭也简单？对，吃饭就是自己做嘛，自己做。然后有的时候如果遇到有当地的小吃啊什么的，就吃一下当地特色。因为我吃的也少，省事儿。我做一锅米饭，我可能得一个人吃1、2天。那你不怕坏啊？不会，这边反正天气。这边就是风太大了。对，就是风太大了。我那个锅就是这样子的。就是做这一锅饭，你看这饭还是我昨天晚上蒸的呢，然后也没吃完。今天早上我又吃了一顿，还没吃完。你这个车是几座的？我车是5座的。就可以直接放平了。可以直接放平的，因为它本身就是旅行车我出来之前买的就是为了这个功能。为了方便。对。我看你带的东西也挺多的呀。东西老多了，光衣服春夏秋冬就带了4季，就2个行李箱。我车顶行李箱上面还有。然后这个是我的那个就是什么洗漱洗澡帐篷。然后下面那个箱子里边都是做饭的。这个上面这个箱子里是什么化妆品洗澡洗漱护肤之类的，反正乱七八糟的都挺乱的。你这过年也不回去了？不回去了，回去干嘛？那你父母不担心你啊？反正也还行吧。反正我今年是第1次在外面过年，就是感受一下吧。你以前出来过自驾吗？我这是第1次，就是自己一个人自驾出来，这种长途的自驾。我原先的话就是可能是就是那种短途的小假期的那种的，没有说像这种真正意义上的长途的在外长时间的自驾露营的这种。之前的话就是也自驾，但是是住宾馆之类的那种玩法，就是玩景区。你是工作辞了出来的？失业嘛。失业。我发现好多人出来都是失业。那你出来这么久了，你经济来源怎么办？原来挣的呀。存款是吧？挣了钱花完了再回去工作是吧？花完了再说嘛。那你这一天应该花不了多少？比较省钱，因为如果自己做饭吃的话就更省了。主要就是个油钱。主要是加油，对。然后像景点也都不去那些收费的，就去免费的嘛。哪里好玩就去哪里免费的地方玩一玩就行。我感觉有意义的地儿就去嘛。
啊，没意义的没必要去了。怎么说呢？我反正比较喜欢玩，喜欢去的地儿也挺多的。你准备在这儿待几天？不一定吧，就是玩够了就走。我就属于就是说，反正我觉得大老远来了，就在这玩，然后想去的地儿就都要去看。等什么时候我觉得看够了，满意了，那我就去下一站呗。我今天上午去的博物馆嘛，转了一圈。骑那个电动车，共享，然后半个小时，也还挺快的。你一个人出来怕不怕呀？刚开始的时候怕啊，前几天的时候确实有点怕，也不敢出来做饭，然后晚上不敢上厕所，然后等到后来的时候就已经习惯了。后来习惯了之后，你半夜11、12点照样去厕所，然后该做饭就做饭，该洗澡就去洗澡，该干嘛就干嘛。这边也没啥怕的，这也不是什么荒郊野外什么的。习惯了就行。就是习惯了。你像我出来前半个月的时候，基本上就是只要天一黑，然后我就钻到车里不敢出来，就不动。什么时候等到第二天早晨天亮了，然后就赶紧起来。然后我前出来半个月，甚至到1个月左右的时候，我基本上就是一天换一个地儿，不敢在那儿待时间长了。现在没事了是吧？现在没事了。那路上有人敲你门吗？有，怎么没有？我有一次在高速服务区还被敲车窗了呢，就是在重庆，从重庆到泸州的路上吧，应该是。然后那个高速服务区可能是因为新开通的高速，那个服务区也是新的。然后我就因为我开困了，累了，我下午2点多钟，那天比较早，我就停在那服务区了，我就先睡了个觉。等我睡醒一觉起来，就已经是5、6点钟，就天快黑了那种。我心想那就别走了然后我就在服务区吃饭，自己做饭吃，吃完了之后我就接着睡觉，睡到第二天早起8点的时候，人家来敲车窗了，然后在外面问你什么时候走啊？我都晕菜了，我心想在外面被敲，说收停车费啊什么的。服务区不会收的。是，就是因为我在外面也有被敲，就是收停车费之类的。人家敲车门的时候，你把吓一跳啊！吓死我了！我还睡着呢，刚开始他敲了2下，然后那个就我没应声，我没敢言语，然后后来他又敲了2下。他敲了2下，我就问他干嘛呀，有什么事儿？然后他就问我，他就说：“那你什么时候走啊？”然后其实我挺不想起的，我想赖个床，但是因为他敲了，所以我就跟他说：“我说现在就走，现在就起。”然后我就赶紧起来收拾东西就走了。你出来的时候，你父母同意你出来吗？同意啊。不管你啊。我估计他们已经习惯了吧。也不担心你是吧？反正我也是老出来玩嘛。也是老出来这2年，一直在外面啊。一个也是管不了，是吧？一个也是，我估计也是习惯了。你父母没有催你找个女婿吗？催啊。也是催。催啊，那肯定该说也得说呀。那你不会，你父母催你结婚，你跑出来了吧？那不会，那不至于的，就是他们催他们的，我做我自己就可以了我也不能说为了别人而去选择什么，而去干什么，对吧？就是我感觉人啊，首先你还得为自己活着，你得先爱自己，活好了自己，然后你再去考虑其他的人。你想不想找个伴儿一起走？想呀。如果有人搭伴的话，那当然好了呀，在路上有个照应嘛。那你不怕搭个伴是个坏人呀？也怕，所以得好好挑一下。对，走一段时间就知道是吧？不能眼瞎。是吧？找个会做饭的，知道吧？找个会做饭的呀？对呀。现在好多人，男生，甭管是男生还是女生，出来都应该会做饭吧？会，不然出来吃什么呀？出来了，要求还那么高，干嘛？你要求很低是吧？我要求也不低，但是我感觉我做饭还行吧，至少我做饭我自己满意。你平时不炒菜吗？炒，人多有条件的时候，如果能搭上伴儿的话就炒。其实我也想有一个给我做饭的，但是
这个事儿吧，有的时候它就是那么的那个啥，关键咱也闲不住啊。啊，我老是忍不住去动手。好了，那你休息休息吧。好，好，那不打扰你了。好，拜拜。